鞠婧祎好好看啊，怎么会有这么好看的小姐姐？没什么浓妆重抹，却眉眼温柔。我第一次发现，原来这么素的妆容也吃得消镜头的打磨。尤其她的野生眉真的好温柔，减少了妆感，看起来超级日常。难怪热搜上都在研究她的眉形。看惯了满大街一字眉、流星眉，越来越觉得野生眉耐看。春夏、马思纯、周冬雨等等，都是野生眉的忠实粉丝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